大家好，接下来这个视频我将为大家展示如何将 Siri 设为我的声音。如果你有时候开车不方便，想把 Siri 唤醒，那该如何操作？接下来请跟着我视频来操作。首先我们先打开我们的设置，打开之后，我们找到我们的 Siri 与搜索，点开。然后这里我们先点最上面的听取，然后这里点开，这关闭的这里我们把它点开。点开之后，我们这里点继续录制声音。现在我们一遍遍来录制。我先录制，大家跟着我来操作。对着 iPhone 说 Siri 天气怎么样？ Siri 天气怎么样？请说 Hey Siri 发信息。 Hey Siri 发信息。请说 Siri 计时3分钟。 Siri 计时3分钟。请说 Hey Siri 获取回家路线。 Hey Siri 获取回家线路。请说 Hey Siri 获取回家路线。 Hey Siri 获取回家路线。请说 Hey Siri 获取回家路线。 Hey Siri 获取回家路线。最后请说 Siri 放点音乐。 Hey Siri 放点音乐。 Siri 已就绪。然后点完成，这样就可以。然后我们就返回，现在已经唤醒了，声音已在这。那我来示范一下。Siri 请计时3分钟。现在开始倒数3分钟。非常简单，就这么操作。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请评论区给我留言。我们下个视频再见，谢谢。